躲在谁身后？那你微笑着，打喷嚏却走天空。远处摇曳的魔术雨随着风点头，小鸟拍着翅膀轻声而后，趁着温柔清风似是晴空，就忘记一切，忘了出发，忘了疲乏。乘坐着萤火追着寻来脾气，沿着小径分岔的跨越自由起伏，眼神有翻过一座七彩山谷，马上为你落入崎岖海底寻找珊瑚。这一秒的世界充满幻想，阴雨连连的风景走廊，浮漂浮沉，看着机会把手一出发，每一个动听的音符在这里酝酿。按下快门，让烦恼的时间暂停，倾听河流声呼着爱的声音。